会，亦愚痴，亦小癌，空拳上生死解。直指为越往施功，更经法中虚捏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应须还数债。机逢王善不能参，并欲依王争得矬。再欲行禅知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犯众悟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无畏说，身皆懵懂顽皮答。只知犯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恶比丘犯淫杀，脱离荧光真罪劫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有如赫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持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本骨碎身为足筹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偶，一切圣贤如电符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位原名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龙慢进图，谁见螳螂能拒策？大象不游鱼兔精，大物不拘于小节。莫将管见棒苍苍，未了无今为君爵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，佛说弥勒救苦经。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鲁灵山地。拈花印证考三圣，若在中原三星地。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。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极土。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母。九莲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。收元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。稳元古刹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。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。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。朵朵金莲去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子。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自心常持念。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请礼拜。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。老衰一马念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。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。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。报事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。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。经典文部皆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。四位菩萨救众生，仅领36员将。500灵官紧随跟，佛助弥勒成大道。保佑香儿得安宁，北方真武为将帅。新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皂旗遮日月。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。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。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导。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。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。转到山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记下身。收服难言归正中，台网照下真言咒。传下当来大藏经，
因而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力。南无天元太保，阿弥陀佛。10叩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，10叩手。爱降祈福，诵经回向文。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李国瑞。姓女洪诗婷，姓氏洪诗婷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地公活佛，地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自所自导，自所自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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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好，点完诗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前贤，我觉得今天学习导读到这边，各位前贤晚安，谢谢。谢谢国瑞前贤导读，也谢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以及各位前贤大德一起诵经护持。晚安。晚安，晚安，晚安，各位晚安。晚安，很优秀的前贤晚安哈。各位晚安。坛主晚安，领任晚安。前贤们大家晚安。林爸爸晚安。曾组长晚安，洪领任晚安，洪坛主晚安，洪领任晚安。感恩护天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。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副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。